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简单有效的厨余堆肥方法。首先呢，这棵是我用堆肥方法种的苦麦菜，看这叶子长得又大又长，比我女儿的手掌还大。另外呢，这边的苦麦菜是同时跟刚才的那棵育苗的，也是同时种到土里面的，但是这些没有用堆肥方法种，所以没有那么壮，叶子也没有那么的大，明显的对比哦。我们现在来看一看1周之前，我在这棵苦麦菜的隔壁用厨余堆的有机肥，现在变成怎么样了？看看这些厨余差不多都腐烂了，也分不清楚是什么了。可能你们会问我，这样会收根吗？实验证明没有，只有我们不要把厨余埋得太近就好了。我们把土盖好，让剩余的厨余继续发酵，供更多的养分给蔬菜。现在在苦麦菜的另外一边做一个示范，我是怎样简单利用厨余堆有机肥的。首先在这棵苦麦菜的隔壁挖一个坑，深点无所谓，但是厨余一定要被土足够的埋过。我们见到一些蔬菜的小侧根，这些小侧根到时候会吸收厨余发酵之后转化成了养分。看看我这些厨余是一些蔬菜，香蕉皮、籽、鸡蛋壳，还有一些咖啡渣等等。现在我们把这些厨余倒在刚才我们挖的坑里面，最好是把厨余剪得更小一些，这样它们化的程度就快一些。这些茶包呢，我们最好是把它拉扯开。但是这种方法如果是很小的幼苗，就不主张这样做。如果是幼苗的话，就建议大家用桶把厨余堆好了再用。现在我们把泥土盖过刚才的那些厨余，最后谢谢我的好帮手帮我浇水，这样简单的堆肥就完成了，谢谢大家。